吧，算了。这媳妇的作品是什么？他有口音是？我说的是爪。啊，对。神。疼？不。嘿。臭。呀。豆。腐。来。豆。贵。嗯。花儿。还是七，我刚听的像是鸡，我听的是西呀、啊。啊，西。这样睡觉，我坐在他身边，我一个、看着我们，他就这样看着，不动，放桌子上，然后这样睡。接下来我们要玩的这个游戏叫做移花接木，要考验的是两个队伍彼此之间的默契，看你们武侠知识的储备是不是够。双方派出若干名队员出战，根据给出题目类型，每个人一个字接力来回答问题，回答错误或者超时，同队队员将接受惩罚，被惩罚少的队伍就获胜了。有一些落难的师兄弟们，他们会是谁？小童孝宋。那就我去后面，是这意思。这么自觉就真好，不愧是我的好姐妹，陪你。那我陪我，我陪来了，我陪更新。没事没事，爹这儿有披风。那我们正式开始了啊！如果是四个字的，就回到第一个人接最后一个字啊。武当派掌门人张无忌，三丰啊，张三丰，张无忌、张三丰有什么区别啊？掌门人呢、啊、武当山掌门人呢、啊、哎呀妈呀，张无忌不是武当掌门，张无忌是明教教主。对不起对不起，天爱做好准备啊。赵文卓演过的角色，方是玉。小龙女住在哪里？绝绝成五。等会儿我问一下、啊、我们是在营救我们的同门师兄弟吗？我觉得是在清理门户。我想问一下，那水里面附带那个卸妆油吗？天爱，请问小龙女住在哪里？我子楚人。什么地方？活死人墓。活死人墓哥，请问令狐冲最厉害的招数是？毒孤神神。不是九剑啊，不是神剑啊。你是九，我是剑吗？都教完了还研究？就是想教我们。哥，龙哥，你坐中间。好。我发现了，你坐中间。你不行，给我来个洗头膏啊。接下来，请用五个字评价沙溢的优点。五个字，贼，棒，贼，能。贼，贼贼棒，贼能贼。最后一个字了，你得收尾。贼棒，贼，贼棒，贼能贼，这是你身上最大的优点了。就是贼。贼棒，贼能吃，贼棒，贼能，贼能吹，贼棒，贼能喝，都啊，就五个字，一共就五个，对对对。腾哥，请听题，你最爱听花花的哪首歌？烟花李的尘埃。回去复习了，四季了，哥，你终于知道我的歌名了。抱歉啊，抱歉啊，最近只听你歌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接下来要做到不能重复，三个字的体面。武侠剧中常用的三个字的兵器是：长、一、枪。就这个。红缨枪。常用兵器，花花开始。长、缨枪。枪。有毛病啊！红缨枪，人刚淋过长缨枪，这还长缨枪呢？我怕大水把他俩冲走了。为什么都接了呢？啥都忘了，就把长记住了是吧？小宋对于家族成员有什么话想说？
谢谢你们。孩子多好啊，你说。打这轮开始，再让弟弟妹妹淋一滴水，你就过来跟我们一起。请问，沈腾最好的影视作品是？夏、洛、贺、韩、脑。确定真是这个？自我感觉这部是最棒的。你管呢？说哪个不都伤其他几位导演吗？哎呀，我这就是嗨，脱口而出。哎呀，你看我多不懂事儿！哎呀，再问我一遍，再问我一遍。沈腾最好的影视作品是李。你再问我，再问我。算了吧，算了。准备换人了吧，好不好？后面的都透透的了。刚适应，两个小孩刚适应啊啊！这后面也有老的呀，老的适应能力差，再让他适应适应。老的现在就差一枣金了。换人。刚才我看了，就是一个一个吧，两个人中间就淋没淋着啊。对，那确实。快坐这，坐这，坐这，暖和暖和，快点，快暖和暖和。哎呀妈呀，手。孩子手冰凉啊，卓哥啊，我帮你带走吧。不，我觉得卓哥是要留着答题的。我觉得这个玲儿，我知道哥，我知道。最喜欢的作品是什么？你啊，你花妞，这段给我播了啊！做好准备，从花花开始啊，请说出。降龙十八掌其中一招，降龙十八掌，回答错误。降龙十八掌其中一招叫降龙十八掌，降龙摆尾。哦，对对对。下一个，请说出降龙十八掌其中一招。亢龙有悔，亢龙有悔是对的。答对了，答对了，你这。没点知识储备量，那能行吗？腾哥，啊，我是无所谓，但他也必须得。放心，放心，他会干爽的。来吧，花花，请问，梅超风的经典招式？九，阴，白，骨，爪，正确。哎，爪是爪吗？九阴白骨爪。他有口音是，我说的是爪啊，对，说的是这个爪爪爪爪，其实是九阴白骨爪爪，咱民间俗语是爪。你看你这啥呀？这人家这是江苏卫视啊，江苏卫视。谁是老板都没整明白呢。完了，别拉着我，说这是哪里？救不了你了哥。昨天在哪儿录节目来了？言多必失，都少说点话吧，就说点有用的。不是，这脑子还过了一圈。要是不过能说出啥来？这江苏卫视，这大雅之堂，哎呦！哎，这得罚了啊，这得罚了！哎呀，到点了，到点了，不录了，不录了，脑子不行了，脑子不行了。人家浙江卫视大雅之堂没用，哎呀，把这句给回来。哎呀，请问去无人岛会带什么？四个字开始。沈腾，沈腾，不，嘿，绝。报完错台名，哪儿都不配，别说无人岛了，哪儿都不配。你们最喜欢读的一本书，开始。西游记，
二，西游记二啊，第二本他最喜欢。有那种把西游记分成第一本、第二本、第三本，儿童读物都这样。所以作者都是那个吴承恩，都是吴承恩。他最喜欢读第二本，对对对，一二三。别说中卷，咱们这一对虽然答题一般，但狡辩的功夫。小宋最爱听的歌开始。严丝和有这歌吗？严丝和不咋没有呢？有可丁可卯还是这有花花下一首就写嘛，严丝和不吗？好了，我们的比拼到此结束，马上统计双方总共被淋水的次数。快，把姐姐抬出来，快！怎么打断了双腿了？快把姐姐抬出来！这四个人开心，给教的，哎呀，看给姐姐教的。字默契游戏，这个游戏首先必须三个字，第一个人说出一个字，第二个人接他这个字，第一个人自己再说回这个字，赢了记一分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我们就从第一名吴国开始吧。好的，请说出古代的文学作品三个字，开始。弟子规。答对。魏国。道德经。答对。梁水浒传。答对。说出中国的地名，零点。张家口，就看我们大乔小乔二人。说出中国的地名，杨迪，张家界，漂亮，答对。狗，继续说中国的地名，杨洋，黑龙龙江，答对。哇，好棒。请说出一个茶叶的名字，零点。大红袍。答对。说出古代的一个文学著作的名字，杨迪。三国志。答对。漂亮。我的还挺厉害的。请说出美食的名字，杨洋。臭豆腐。答对。他们来抽到我。请说出古代的名人，小童。陶渊明。答对。陶渊明哪位啊？陶渊明。对，你俺是喝的，我有点要脸。陶渊明，我叫天小童。答对。请说出一首歌名，宝哥。我是谁？绝对有这首歌，绝对有。有成龙的片，成龙的电影里面有首主题歌，《周华健的我是谁》。有哈。答对。请说出中国的一个古代的名人，杨洋。朱海关。古代的名人，古代的名人，不是地方啊。朱字。元正，朱元。哦，你刚想说朱自清是的。哎，答错。不知道为什么他们答不上来，都比你们可爱。说出一个花的名字，玲姐。蒲公英。说出一个美食的名字，乔乔。臭桂。花儿。臭桂鱼。臭桂鱼吗？搜，肯定有臭桂花这个。臭桂花俗称烂了。再说一个美食的名字，乔乔。臭桂。鱼。我想问一下二位，跟臭的东西怎么这么有缘？每次问他们说出一个美食，臭。请再说一位古代名人的名字，小童。辛弃疾。哎，答对。才貌双全，李清照。厉害啊，吴国。讨厌讨厌讨厌。这明显中间就是文化的一个哈。当然了，谁说女子不入男。请说出一位美食的名字，尝尝。罗不丁。好吃。
首先说萝卜丁是肯定有，但是美不美食就是很难称作为美食。萝卜丁，今天来我们家给你做到美食，来萝卜丁，臭鳜鱼，还有臭桂花。再说一个美食的名字，尝尝萝卜丝。萝卜丝，真想说螺蛳粉，但没想他又接的是钵。说出一个职业的名字，玲姐，护士。护士长。友情提示。友情提示，友情提示。哎，你给我出来！我觉得你这种智商就别帮我了吧。护士长是一个职业吗？再说出一个中国地名，宝哥。啊，这松花江。答对。说出一个职业的名字，杨洋。公务务员。一个人说俩字啊？你的务字我们听到了。不是你不剪出来就。天哪，果然计策多。诸葛先生。诸葛先生跟我想的差太远了。说出一个古装剧的角色名，宝哥。张无忌。答对。说出一个影视剧的名字，尝尝。五五啊，是问我是吧？哦，好，在那，在你再问一遍，再问一遍。两个人开始演戏了。我们俩没有沟通，好不好？你问一遍。好，那我换道题，说出一个美食的名字，杨洋。什么？再说一个职业的名字，小桃。魔，哎，魔术师。答对。哎呦，可以。还好家里生了你，要只生了我一个，可怎么办呢？那再说个美食的名字，杨洋。哎，杨洋。还没扣啊，还没扣。窝什么东西啊？窝窝头，大头菜。再你再来一遍，你再来一遍。说出一个古代人名，杨洋。蜀国亡国了。先生，该出来了，先生。快，先生。诸葛亮三回茅庐，赵子龙七进七出。不是，你们看不到杨洋跟程程两个人刚才在那对美食，大头菜，窝窝头。窝，你要说啥？窝什么东西？窝窝头，大头菜。然后说出一个影视名字。对呀、啊，而且他们对半天美食，大头菜，跟那个萝卜丁儿吧也是差不太多。等一下，我刚才确实那个有点缺氧，你刚刚那个问题我可能没。咱们五 A 级景区，呼吸这么好，缺氧了在这儿。这儿的氧气含量怎么样？特别的高，100%。100%五 A 级景区，是不是碰瓷儿？你诸葛亮在一个缺氧的地方住吗？陇中还缺氧？哼！咱们魏国。为国争光了，为国！胆敢对我先生如此无礼，怎么如此无礼？好好来，好好来，不笑了，不笑了，好好来，我们一直都好好来的。说出古装剧的角色，玲姐。李逍遥。答对。说出一个美食名，杨迪。回锅肉。答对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听了那么多臭鳜鱼，什么听到回锅肉感觉好新鲜，你知道吗？再说出一道美食的名字，杨洋。不臭。酸。酸臭。菜。菜呀、啊。我的妈！臭酸菜。好，这样，我就随便说一个三个字的菜好吗？别往臭上想了，绕开这个臭，想一个。牛肉面怎么了？休得无礼！哎，你说，三二一，说美食。三。三啥？三。臭菜。三啥？他反了。啊？他是地三鲜。
人家是三倍计，什么第三线？我的先生有问题，一定是五 A 级的景区醉氧了。你醉氧了。来，恭喜大家，这一轮第一名还是吴国姐妹，大乔小乔，吴国姐妹花，谢谢大家。第二名恭喜我们的魏国，曹操司马懿，蜀国仍然是最后一名哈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月亮马戏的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 Phil 张，想要获得我的投资必须有十足的默契，如能完成以下默契考验，我将为你们的巡演投资20万。全员一致，听到指示后全部成员必须给出一致的答案，若不一致其中一人将受到惩罚，共9题，答对5题即挑战成功。8个人有一个不一样，就那什么呀，是请大家上台就位，上台，这么快就上台了，这么高啊，不让我们看一下吗？不让看，上台的，哎，什么东西？哎呀，哇，这是个大坑啊！ What？ 这肯定能下去啊，下去是什么呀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等一下，这是什么？我太怕这个了耶！哎呦妈呀！哎呦妈呀！我太怕这个了呀！这底下是啥呀？不知道啊。啊！真的会掉下去啊！等一下，任务当中只要有一个成员和其他成员给出的答案不一致的时候，你们当中的一个人就会接受恐怖箱惩罚。恐怖箱！太狠了。关键是不知道里头是什么，不会有什么乱马七糟那些动物什么之类的那些东西吧？陈哥那个是炫的，我感觉特别炫。我这个也是抖的。我这个还挺硬实的。我们俩选对了啊，咱俩选对了，挺结实的哈，这是命吗？这个小宝哥，我跟你换一个吧。为什么呀？我给你换一个吧。为什么呀？没有为什么。宝哥，你是我们的一号，你来那个一号。为什么呢？哥就是哥，跟吴有缘。你们都选这个，我也想选这个。不是，我们是我的心愿，是不是？真的。吴陈哥，我别的什么都可以让你，就这就不行。这个真不行，这个真不行。我怎么有点感觉中招了的感觉呢？好想把头伸出去看一下。对啊，我也想。哇！怎么了？什么东西？什么情况？到底一是你的幸运数字还是五是你的幸运数字？我这15之间可以随便徘徊。请听第一题，请用手势比出数字七。七。七。Baby！Baby！ 七吗？你不是你吐字清晰一点，是西呀还是七？西，啊？主要是鸡还是七？我刚听的像是鸡，我听的是西呀。啊，西呀。是西一西还是七一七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的七。啊，你看。哦，那重来一次，重来一次。那七和西确实很像。好，来，请用手势比出数字七。哎。好 ，OK， 这一题算你们通过啊。请听第二题，你们是想长高10公分，还是变瘦10斤？完了，这肯定大家都不一样的答案。完了，我觉得那个，你知道吗？
就是你懂吗？大家觉得晨哥想干嘛我们就跟着他想干嘛，好不好？行啊，好好好，举手就是变高变瘦，就是这样子啊。三二一，完了 ，AB， 你不是说，不是按你的来吗？我就是长高啊，他高了不就瘦了吗？男生都想长高，女生都想变瘦。这一题你们的答案并不一致。哎呀，所以接下来你们当中会有一位成员接受惩罚。哎呀，我去！哎，天哪！小宝，我是啥不快报？看不看？啊，这个还可以，这还可以。我挺幸福的，我挺幸福的，我真的吃肉那一刻挺幸福的。你摔下去那一下还好，就那过程是吓人的，那一瞬间你头都是懵的。宝宝宝，但你下了以后就会看我，里面是鳄鱼。鳄鱼，那我吓死我！我是鳄鱼，吃鳄鱼，你信我得了。你走了，看一眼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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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看一眼，拜拜了，拜拜了。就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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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位。哦，那你给我留，给我留出来，不是。留出来，再见再见，你来一回，再见再见，别不是，哎，再见再见。嗯，这歌挺好的歌。哎呀，干嘛呀？快回去吧，快回去吧。如果 baby 和吴谨言同时掉到水里，你们会先救谁？太难了，这怎么办？我们一定要只救一个。救 baby 是伸出手掌，救吴谨言是拳头，我们就这样了。对呀，我们就这样了。你一个都不救是吗？谁我也不敢不救，我这是。抱拳了，抱拳了。哎，请准备。都不一样，我不是看李晨吗？李晨伸的是我伸的是手啊，伸的是爪子。你这是选两个的意思吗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这是救两下 baby， 救三下吴谨言。完了完了，我感觉是我。Oh my god！你这不挺好的吗？挺幸福的，你这个。接下来我们俩都安全度过了啊！祝福你吧。你这掷地有声啊，你这。啊！孩子们别叫了。啊！什么什么什么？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妈呀！我跟三哥看一眼，我去看一眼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个是谁？儿子，你还想在爱豆界混吗？我可能明天来不了了吧，是吧？你可能得到中医那儿拔点东西。这个是谁的？哎呦我的妈呀，太损了。哎呀妈呀，哎，兄弟，祝你好运。换个姐，换姐。你是我亲弟，我也不跟你换。哎，我踏实了啊，踏实了。请各位成员一起模仿小猫咪啊，小猫咪哈。三二一，喵！完了，我已经看到不一样了。喵。啊！
全是玩具啊！掉下去太吓人了。我刚才掉下去，这边耳膜穿刺了一下。你可以把你的小老虎给我一个吗？你要哪个？我要那个小老虎。这个吗？这是个头套啊。拿着吧，你选择了它就是它了。下一题是宋小宝最满意自己的哪样五官？啊！请准备。这个再不过，我的妈呀！错了，怎么错了？谁？啊？谁错了？我们得知道恨谁。凯凯一开始指的是鼻子，然后后来移到耳朵的。没有，有。我是划过了一下。完了完了，是我。Oh my god！ 太懂了吧！你们现在已经错四题了，下一题如果答错的话，这次挑战就失败了。好好答，兄弟们，好好答，行不行？好好答，好好答。下道题目是我说上一句，大家接出下一句。重燃2020，谁错了？我告诉你们，3、2、1，一起安慕希，一起安慕希。啊啊！多谢多谢成，多谢，这谁敢错？直接把照片抹掉，真的是。前是答对了2题，答错了4题，请听下一题，成员比出一个爱心。啊！完了！啊！啊！小宝又掉下去了。我就说了吧，得有，得重查两次嘛。很遗憾，这个任务大家挑战失败了。完了，完了，放圈了。哇塞，你看这个吗？哦，行吗？行吗？行吗？哦，水产活的。你看看你那个。对，我也琢磨。看你那个，对，这个掉下来，他不得做个屁墩儿吗？哇，这是真仙人掌啊！是真的吗？真仙人掌，它那刺儿应该是特别软的那种吧？真仙人掌，真仙人掌啊！很遗憾，大家这一轮的挑战失败了。虽然没能拿到投资人的投资，但是不要灰心，继续努力，请前往下一个场地争取更多的投资。我们这样，我们最后一次来一个默契，好不好？再给我们出道题，再给我们出道题，再给我们一道题，印证一下自己，对对对，不在上面，感觉整个脑子都好了。我们一起比出奔跑的姿势。对了吗？对了呀，你俩顺拐呀，你俩不是喊口号的吗？行了，没有默契，来喊口号吧，来，默契啊，我就别了，真的，你放心吧。这样，我们口号还是有默契。OK， 来，奔跑吧，默契，来，一二三，默契，来，默契，一二三，奔跑吧，默契，还是这个不默契。好，乱卡掉，真的。兄弟默契问答互动游戏规则，每队派出三名队员参加，一人站在台前，主持人会提出一个与其相关的问题，三人同时作答，答案一致则过关，答错则遭到残酷的喷气惩罚。队长请选人。既然要兄弟情节的话，是我们三个了。就你们三个？对。那队长就我们三个了吧。 OK， 好，这边是跑男团的三位兄弟，这边是 TFBOYS 三位。好，来，其余的朋友可以到下面看他们的表现啊，加油。两边首先派出的，这边是凯凯，这边是千玺。
看看后面两位对你们的了解程度。我们先来问千玺，请问易烊千玺最需要的是什么？假期啊。哦，嗯，这是为什么？我没想明白。写好了吗？三二一，亮题板。后面两位写的是秋裤，前面写的答案和后面不符合。啊啊，前面写的是剪刀。哎呦，我的天，我刚才翘个二郎腿，他这个风从我裤子里面灌到我肚皮里了。为什么千玺特别需要秋裤？因为考虑他最近保暖。保暖，对，因为他是不喜欢穿秋裤的。之前他生日的时候，我们也送了他一条镶了金链子然后金别针。你要扎死他呀。那是我们亲手做的，我们用金别针把裆给别起来了。我给他缝一个好特别的秋裤。哇，真的还蛮时尚的。会玩，我只能说啊。哎，可是你为什么需要剪刀？对，你要剪刀干嘛？我就知道他们两个要写秋裤，然后我就特意需要剪刀来把牛仔裤给剪出洞来。剪出洞来干嘛？就是帅啊。Cool. 凯凯的第一道题目，请问郑凯心里最害怕的是什么？哎，好难啊！呀，这俩字我还不会写。哦，跟我一样是吧？你写了一个字我就知道跟我一样。下一个字写边旁一样。好了，他写好了，那我们就一起来亮答案，怎么样？可以了吗？看来你怕的东西很多。没有没有，擦哦擦。你在写作文呢、啊、最怕的有那么多吗？好了好了，三二一，亮题板。超哥，你那个是什么东西？你给我解释一下。你什么鬼啊？你那个是什么？我这是这样的，这个是担心发际线变高。因为在他的朋友圈里，他老感慨自己的发际线变高。这边是担心腿短，穿增高鞋垫。我觉得你也应该反过来黑他。你觉得他最怕什么？他最怕还用说吗？什么？孙俪啊！耶、yeah. yeah. ！你们信吗？信。超哥啊，敢不敢说个不字？我送你两个字，不不不不不。你怎么知道他怕蟑螂啊？他是特别 man 嘛，但其实他很怕那些小昆虫。不是，我只是比较有爱心，我不想伤害小动物。我看见蟑螂，我就哎呦呦呦，快打死他，打打打！好，来换人。这边是祖蓝，这边是俊凯啊，请问。王俊凯最喜欢的睡姿是什么？这个太简单了吧，你比如要问我祖蓝的睡姿，我马上就可以答出来。我是怎样，我是怎样，我们一二三一起好不好？好好，一二三。等一下，要把双下巴翻过来，要把我就翻出来。 One two three。 真的是。哎，还有 baby， baby 这个厉害了。baby 怎么样睡？ baby， 一二三，睁着眼睛的。真的， baby 是睁着眼睡觉的。然后经常聊天，我跟他聊很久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就这样睡觉。我坐在他身边，我一个。
还有谁？还有谁？凯凯，凯队长。然后陈赫同学是怎么样？整个一辆车啊！这是我们两边座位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太困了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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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谁在走？中间在两排座位中间这样子，然后一刹车，最后一排砸。发生什么？发生什么？发生了什么？有空到你们车上参观一下啊！这边答案都写，我们先偷偷给观众看一下。哦，来，二位，三。二一，答案是张口睡，张口睡和张着嘴睁眼。酷。哇！哦，对对对，是张着嘴睁眼，对对对。我睡觉不睁眼啊，你睁。他自己不知道，他肯定我们每次偷拍的时候，都以为他在看着我们，他就这样看着，他不动。随便怎么拍，他不动，就随时都以为他是睁着眼睛的。哦，那你还不错，你比 baby 好，你还能看着。baby 是翻上去的，有一次我和王俊凯睡觉，他怎么睡了？然后这是个椅子，然后这是个桌子，他怎么睡的？他坐在椅子上，把腿这个腿放在桌子上，然后这样睡。关于阻拦的问题是，请问录制跑男时记忆最深的城市？是哪里？哦，你这什么问题啊？跑男都录了四季了，48期啊，这个太广了吧？我觉得这样吧，兰兰，我们要不就说一个场景吧。哦，有地点了，他写了一个地点，有一个地方，城市吗？好，我照着写。OK。哎呦，这个地方我还不知道哎。哎呦，这个地方我还不知道哎。哈，说不知道，哎，说不知道就帮了倒忙了。哎，这假的。你说不知道，我们就知道了。我们这智商老奸巨猾的，就是洞悉人心呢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嗯 ？What？ 啊？是吗？三、二、一，亮题板。重庆和杭州，好狠，劲儿好大呀！超哥写的还写了一些缘由啊。第一次跑男单杠第一季的第一期是在杭州录的，对，啊，因为我觉得每个人的第一次都会永生难忘啊。对对对对对对，那天我们第一次就是被赶到了指压板的那个运动会，然后有一个单杠我记得特别清楚，拉不到。他拉不到，就是因为每个人都会很容易，但到他那觉得是最难的一个事情。还够不着，你可以调低一点吗？让他做了很多次，居然做到了。我要试一下，我是不是碰不到他？在我的印象当中，最深的是杭州的这次第一期，对不对？第一期的第一个项目，你写的是重庆吗？因为重庆是第一季的最后一期节目哦，也是我第一次为了录一个节目最后而哭，所以我这个印象特别深。我记得祖蓝是第一个进监狱的，我是第二个，然后祖蓝就说了一句。啊，最后一期啊！不要哭，没有，我是觉得结束了，是吧？哎呦，太感性了。但其实我不是唯一一个哭的，像李晨啊、陈赫啊，包括超哥啊，其实都哭了。但李晨是自己跑到外边哭的。对，李晨比较壮，就是那种牛性的那种，他就是要找到一个角落。我们看看祖蓝写的，你们也还不知道他写的是什么哈，给二位看一下。啊，舟山？为什么？舟山。其实我在拍跑男子的时候，第一次留言的是在有一天就拍在舟山拍完，
然后我们拍到哇好晚1点钟2点钟，然后我们从舟山坐一辆大巴就去到杭州，我们再拍。那天呢，其实他们应该是有印象的，就是哦，我记起来了。我坐在你身边对吗？对，我记起来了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是奶奶家人离开了。对，正好是我们录制的那天，然后他很想回去看，然后因为我在那个中巴上就看他一直在哭嘛，对，我看他坐在那个车边上一直在那痛哭。是，然后他说赶不回去看自己这个至亲的人。对，是他很亲很亲的一个人。是，对，那天就自己本来在一个角落里面不希望影响兄弟们的心情嘛，然后他们一发现呢就过来安慰我。其实他们也有点不知道，哎呀我为什么我哭崩了这样子。然后超哥跟我说，就是做这一行的他很理解，有很多时候就是我们在观众面前很欢乐，然后因为工作的关系很多时候有一些遗憾。那次是因为想回去之前他已经走了，所以根本来不及去看他，我的一个阿姨最后一面。那天他们也陪我哭安慰我，用他们自己自身的故事跟我一起去分担这个痛苦，就这样就一起走过去了。所以我觉得第一季跑男，老实说一开始我们没有这么说。对，但是就是我们有时候各自有一些经历，大家一起去见证，所以我们的感情是这样子慢慢一步一步建立起来的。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兄弟们的一个陪伴。加油加油，快啊，一二三，加油，到终点之前我们成功了，成功了。我觉得我爱上你，爱上你，爱上你。We are family, family, 奔跑吧兄弟！谢谢你们在我困难的时候跟我一起哭，谢谢。其实跑男大家在一起就是家庭，大家庭啊。然后你碰到的任何的困难，可以一起走过去。但是最重要就是我们经历过那个伤痛，互相安慰之后，又笑着对着观众，又继续把欢乐带给大家。那个才是真正的欢乐。是的，不是假的。是的，是真的开心。好，俊凯和祖蓝的两题已经答完了，换人。小圆，这道题很难，嗯，要快速作答，不能有太多思考。请问 TFBOYS 成立至今一共多少天？这个太狠了吧。大家好，我是王俊凯，今年12岁，我给大家带来一首梦想，就是做到10年演唱会。一二三，加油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是 TFBOYS。好，写好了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答案。3、2、1，亮题板。俊凯写的是1200到1300天，千玺写的是3年4个多月，3年差不多，
差不多。我写的1200多。1200多。哎，不搞笑了，好好玩一轮，好不好？好。这个题其实不难了。好，请三位同时写下超哥现在心里最可能想到的那个数字啊。什么鬼？特别重要的数字，对于他来说。好简单啊，好简单。好，三个人一起来亮啊，三二一。等一下，好简单啊。是。前置2000万柔光双摄，照亮你的美。本节目由 vivo 手机冠名。王牌补水快享水润，温碧泉一号水邀您参与节目互动，补水就用温碧泉。本节目由好口腔吃出幸福感的云南白药牙膏特别支持。好简单啊。是。没事。三二一，亮答案。不、哦、亮答案。来来来，都到台下来，都到台下来。其实我刚才啊，要按数字来说，其实七不完全正确。哦，怎么讲？因为我们还有两个家人，宝宝，还有包包，包包，包包，对。但这个 team 一直是保持着七个人，所以我还是选了七。但其实我们的成员还有他们两位。对对，所以就是还有加二。好了，刚才这个环节不光调查了各位之间彼此的一个默契，其实有很多小小的细节，我相信不光让我，也让很多朋友是特别特别感动的。比如说，你们同时写出的1200多天，谁还能大概记起来初次见面时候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场景？还能想起来吗？有一点印象。还有一点印象。对。是怎么样的？给我描述一下你们三个人第一次见面的是个什么样的状态？我第一次见王源，其实。当时公司其实就我一个练习生，一个老师本来是专门上我的课，然后当时来的跟我说，就是新来了一位小朋友跟你一块上声乐课，然后那次是第一次见面。对。然后跟千玺就比较有趣了，因为当时是参加一个节目，是一个选秀节目，然后跟千玺就是在那个酒店的一个走廊遇见的，当时那个节目其实都是很多都是大人，然后就一个比我矮的，就跟他打了一下招呼。就是这样奇妙的开始，促成了你们这1200多天的一个状态啊！因为现在你们是很多年轻人成长的方向，不光会在自己喜爱的事业上有成就，同时也会把自己的学习抓得特别特别的好。我们把掌声送给他们。我就是王牌。